想要收服流浪猫，千万别硬抓，教你3个技巧，让流浪猫乖乖跟你走。第一步，喵语召唤，播放这段音频。只要它是只流浪猫，就都会跑过来，特别是对小猫最有效果。第二步，对猫慢眨眼，等猫靠近了，就对猫咪缓慢眨眼，这是猫圈表达善意的方式，意思是见到你我很高兴。第三步，交换气味，把你经常用的东西给它闻一闻，让它熟悉你的气味，降低警惕。看它不抗拒之后，就可以轻轻抚摸它的头部、脸颊。猫咪不拒绝你的话，就代表已经接受你了，这时就可以把它打包回家了。如果小猫反抗，可以重复以上步骤，小猫信任你之后，自然就会跟你回家了。评论区来晒晒你绑架的小流浪猫吧。